首先欢迎我们的3位好朋友，欢迎素艺、浩哲、王阿姨，欢迎我们的粉丝团成员，欢迎大家。今天呢，我首先要考考大家，都来参加我们这个健康养生节目这么久了，对于养生知识肯定是知道不少的。中医说五色入五脏，那么到底什么颜色对应什么脏器呢？王阿姨，我第一个就要问你，你今天衣服上有红色的花朵，你说说红色对应什么？红色对于心脏，对于肝。心脏和肝到底是哪个？心脏也是红色的。选了心就不能选肝，你要选心肝啊。人家是小心肝。小心肝。对呀。哎呦啊！红对什么？红豆好像对肝。红对肝。浩哲穿了黑色，黑对什么？肾，我听他们说肾，我就是肾。阿姨说的。对。有阿姨看到你子欢喜啊。素艺穿了白色，您觉得白色对什么？肺。白对肺。谁教他的？左边第2位阿姨。正好观众这么热情，我们问问观众好吧？我们要问这位穿黄色衣服的阿姨，您知道黄对应什么脏器吗？黄颜色嘛是总归对皮肤咯。啊，黄色对皮肤啊。然后我们请这位那绿裙子阿姨，侬刚刚绿色对什么？绿色应该说是对肝的吧？绿对肝。王阿姨说红对肝，您说绿对肝，您是跟她对着干的，对吧？好，到底什么颜色对应什么样的脏器？然后颜色跟脏器之间的关系是什么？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说颜色呢？马上我们掌声欢迎今天的专家，他就是上海市静安区中医医院综合治疗科主任、心病科主任、上海中医药学会心病分会委员、上海中医药大学兼职副教授李颖医生，欢迎李医生。你好，李医生，又见面啦！你好。本期嘉宾李颖，上海市静安区中医医院综合治疗科主任、心病科主任，上海中医药学会心病分会委员，上海中医药大学兼职副教授。五色入五脏是中医独有的五脏养生法，通过常吃5种颜色的食物，可以分别滋养人的五脏。那么五色到底对应哪5脏呢？答案您刚才都听到了啊！我听到了，我急死了，我想快点上来要揭晓答案。急死了！有人说对吧？有人说对，有人说错。那么到底答案是什么？是这样的，我们的这个五色入五脏啊，最早出现在我们中医的一个古籍当中，叫《黄帝内经》。其实我们古人很聪明的，我们古人把所有的自然界的一些东西的性质，通过木、火、土、金、水5行来解释，所以才会有五色入五脏的说法。刚刚王阿姨说红颜色的是入肝，猪肝的颜色是很红的，她就觉得是肝了。其实前几期节目里面我讲到过的，红颜色入的是心。哎，我刚才不是说心了吗？对，给你瞎音了呀。绿颜色是入肝，阿姨说的是对的。对。然后白色入的是肺，对，黑色入的是肾，非常好。那么黄颜色是皮肤不啦？黄颜色哪能是皮肤呢？五脏啊，没有皮肤，五脏入的是脾脏，对。那咱们今天为什么要说这个颜色呢？今天我们的主题呢，想跟大家说的是白色的食品。白色，对，对应的是肺。对，这个季节是肺容易发生一些那当然变化吗？你想到秋末冬初的时候，一是天气的寒冷，然后室外的这个温度跟室内温度交叉是比较大的，然后有雾霾，那么这时候呢，一些急性的支气管炎呐、呼吸道的感染呐，甚至有些老病人，有些老慢支的、肺气肿的，都特别容易发病。那么在这个季节里面，就非常注重要怎么样来养肺，而白色的食物呢，恰恰可以养肺。随着冬天气候越来越干燥，咳嗽、哮喘、肺胀等肺部疾病都变得容易发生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应该尤其重视对肺部的保养。从中医养生的角度来说，就需要多吃一些白色食物。白食护肺战分3步走啊，益肺、清肺、润肺，这到底哪一步是第一步呢？第一步是
清肺。什么叫清肺呢？就是把肺里面的邪气或者是不好的东西先去除。比如说有的时候你咳嗽了，到后期都是有点痰的，对吧？你肺里面如果有痰的话，你也会咳不停，因为咳嗽是一个非常保护的一个症状，就是说人体的一个正常的反射。只要把里面清出去了，你才不会咳嗽。所以第一步，我们先要把里面的邪气清掉，然后再谈第二步。好，那么清肺神器到底是什么呢？这样食物好像味道比较强烈的，干的时候有一点，有一点的，对吧？嗯，但是它对我们是非常非常有益处的。我们请大家猜一下好不好？好啊，啊，大家觉得什么给大东西？家一个提示吧，一个提示，菌菇类中的金枝玉叶。金枝玉叶嘛，金针菇呀。金针菇老普通啊，没啥身价的啊。思维觉得是什么？松茸。哎，对对，有时候会喝那个松茸汤嘛，冬天。我其实不是太确定，是因为被乐乐带过去了。是蛮贵的，蛮贵的。叶呀，你想的就是大家闺秀。王阿姨，您说是什么？但是这个锅我叫不出，但是到店里去吃很贵的烧汤。啊，浆糊淘得蛮深的，王阿姨。好，清肺神器是什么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好的，3、2、1，白玉菇。我没听过。那么咱们看前面白玉好像就很嗲的，对不对？那白玉菇为什么有清肺的作用呢？白玉菇的提取物做过动物实验，它对动物实验上对它的一个痰液有稀释的作用，它还有非常好的镇咳的作用，所以它用在清肺上是最合适不过的啦。哦，对，那还有什么其他的作用吗？白玉菇？白玉菇作用可多了，它除了可以稀释痰液、止咳、镇咳之外呢，它还可以镇痛。同时，因为菌菇类的纤维比较粗，然后呢，它有一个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就是我便秘可以吃，同时它还有什么很好作用？它有抗癌的作用。哇，这么神奇啊！因为白玉菇它除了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氨基酸之外，它还有很多微量元素，其中它的硒元素特别多。就是那个十字旁东西南北的硒。对，这个硒元素呢，在一个抗血管的一个硬化，同时呢有一个抗自由基上面，同时抗癌上面都有非常好的作用。清肺神器竟然是被称为菌菇类金枝玉叶的白玉菇，它不仅有稀释痰液、清除肺中杂物的作用，而且长期食用还有提高机体免疫力、通便、降血压、抗癌的功效。那么电视机前的观众，你知道白玉菇长什么样吗？这个菜场买得到吗？可以买，但是它价值比较贵，所以说称之为它金枝玉我真叶。的觉得它是良药哎。不，它的形状是不是有点像玉的？等会儿你看了就知道了。看了就是，我觉得他们不一定能够从各大菌菇当中准确找出白玉菇。也像王阿姨刚才完全是讨浆糊，让王阿姨哪个长得像你你就第一个挑出来你吃的菇，好不啦？能不能从以上的菌菇当中挑出正确的白玉菇？王阿姨，你看哪个长得像你啊？好像是这个，搿只对吧？啊，好像是搿只。好，这选好子不要把回去了，你选好子拿在手里，好吧？已经臭味道已经有就了。代言的吧？对。我们再请2位也来挑选一下，你们认为哪一种是白玉菇？好吧，浩哲。我一眼就看到了我最爱吃的金针菇，然后这个像黄花菜。我觉得应该是这个，对，是对吧？好，2个人都选了这个啊。很白。到底他们挑的对不对？我们来问一下李医生。这的确是白玉菇。耶！白玉菇，它通体洁白，晶莹剔透，菌盖呈半球形，十分好辨认。那么白玉菇是清肺神器的话，其他菌菇又有什么功效呢？先说金针菇，其实金针菇又叫益智菇，也讲拨小人吃特别好，因为为啥呢？伊里向含的搿一讲18种氨基酸，包括8种人体必须有氨基酸，它的含量是非常合适的。然后其中它有一个是赖氨酸，它对孩子的骨骼的生长和智力的发育是非常好的，所以又称益智菇。像浩哲可以多吃一点，可以更加聪明。它属于小孩长。对呀，哦，这样的，我觉得它还有通便作用哎。但是通便作用最好的应该是杏
鲍菇啊，它含的那个纤维素是最丰富的，同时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，口感也很好，咬起来很有嚼劲，对吧？切片炒黄瓜，切片炒啊，辣椒黄瓜对，然后它对人体的血管也非常好，对，它有软化血管的作用，还有降血脂的作用，所以说心血管科我会建议患者多吃一些杏鲍菇。但是这个杏鲍菇对那个尿酸偏高的，所有的菌菇对尿酸偏高都不合适。对你都不能吃。啊，这个是叫海鲜菇，很像黄花菜，对，有点像鱿鱼，你有点像海鲜菇。有的时候你们发觉吗？白玉菇跟海鲜菇很像，有点像的。那个头比较大，但是这个头小，对，是那蘑菇头小。你看为什么叫金枝玉叶啊？你看那个发型像王阿姨吧？发型像王阿姨啊。导演，我抗议啊！你看两个小孩都是这样玩我。然后这个海鲜菇跟这个白玉菇呢，你看海鲜菇的菇柄是比较长的，那上面的那个盖子，这蘑菇的盖子就比较小。对。而这个呢，那个白玉菇呢，就相对比例比较合适，戴了个太阳帽。其实有的时候人家会拿其他的菇类来冒充白玉菇，因为白玉菇还是比较贵的。下一个问题，菜场如果买白玉菇的话，多少钱？王阿姨。你开始不是菜场买菜，不是她老公去买。所以知道吗？这个多少钱？500克嘛，按500克1斤来说，10块左右，10块。好，价格说的对不对呢？我们来问一下李医生。一般来说，它在30到40元的一个价值。在品类繁多的菌菇里面，品类不同，功效也有很大的区别。金针菇益智，杏鲍菇降血脂，海鲜菇提高免疫力。但是真正能够起到清肺效果的，只有白玉菇了。所以白玉菇的价格要比其他菌菇略高一些。有些不法商贩会用其他的菌菇来冒充，所以大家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挑选。先问一下，就我们比如说自己去菜场买这白玉菇的时候，怎么选？一般挑选白玉菇呢，分3个步骤，一个是看，然后是摸，最后是闻一下。它一般在菜场都是浸泡的还是干的？干的。一般来说，如果你经常去买，就知道它有独立包装的。对，就方盒子一包，你就看，首先它的表面不是湿润的，有的时候新鲜的它看上去很湿润，湿哒哒的，那有可能里面有增白剂、漂白剂。那这个有的时候你菌菇，我告诉你就不要买特别白的，正常就怕上面就被人用漂白剂做漂白过。对，然后你就去闻到那种酸的、发臭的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对。一般来说，你超市买来独立包装的这个白玉菇吧，你最好是尽快食用。如果你想今天实在没空去买菜，我提前买，那放在冰箱的冷藏里面，要烂掉的，要烂的，最多1到2天。对。曾经啊，有过文章说菇类含金属，就是不能过量，很厉害，说严重。后来我就再也不敢吃了。它是低温菇，如果人工培植的话，它要求的温度包括它的一个培养的条件是比较高的。那哪种菇是我不能多吃的？在临床上，你什么菇都能吃，除非它培养的一个土壤的问题，会导致你的一个重金属或者有害物质的超标。那你也不知道。所以就是你看蔬菜、菌菇就跟中药都一样的，你就是要知道它的源头安不安全，而不是这个种类安不安全。对。白玉菇是低温菇，对培植有一定的要求，所以在市场上的白玉菇基本都可以食用，只要根据1看、2摸、3闻的原则，避开那些含有增白剂、看起来洁白、滑爽、湿润的白玉菇就可以了。今天李医生会给我们推荐一道白玉菇菜品，究竟是什么呢？一起拭目以待吧。今天我们节目组花了重金买了白玉菇，30到40元左右的一个价格，属于蔬菜当中比较贵的。哎，这个像蛋包饭哎，是长得是菲嘎酥丝。哎，这道菜其实非常好消化，然后呢对孩子、对老年人，特别是久病以后体虚的人非常好。这是什么菜啊？这道菜呢是叫番茄玉菇蛋皮卷。里边有番茄，有番茄，有白玉菇，有白玉菇，还有蛋皮，还有番茄酱。对，这是怎么做的呀？其实就是把这个番茄你划4道，划个10字口，然后放在水里煮
煮了之后，它方便它的皮剥下来，然后切成番茄碎，然后白玉菇也是放在那个水里汆一下，稍微煮一下，然后可以适当放一点点盐，对，也可以不放盐，因为看你是给谁吃。如果给孩子吃，尽量少放这种调味品。我听他们咀嚼的声音啊，我觉得这个菇吃起来肉乎乎的，而且这是脆脆的，水分很足，很足。这特别适合小朋友。小朋友会喜欢脆脆的。12个月以上的孩子就可以用了。小朋友肯定很喜欢吃，很喜欢吃。对，而且那这时候你可以少放点调味，你可以不用番茄沙司，你就直接的就给他这么吃。沫沫切成沫沫，然后放在粥里，再细一点，然后这样的话孩子可以补钙。白玉菇的钙质也是非常丰富的，真的很香，然后它的维生素 D 的含量也非常高。太好了。其实要重视小朋友这个清肺的需要，对，因为小朋友他都是扎堆儿的，对吧？学校里的所有的还在一个教室里头，然后空气不流通，然后有的时候去操场上做操的时候，其实当天的天气情况你也不一定确定是什么样的。对，而他们对这个大口呼吸啊、奔跑啊，对，肺活量一大，他对肺的保护他是没有意识的。而且孩子特别不爱戴口罩，是吧？觉得很闷，对吧？然后像秋冬季嘛，特别容易病毒性的感染，一感染就是咳嗽有痰。有的时候你后期吃一点这个卷，一是比较好吃好入口，第二对孩子真的非常有帮助，清肺的效果，对吧？一说到孩子需要多吃，浩哲就吃了3块。好，这个简单易学的清肺的好食材。李医生推荐的番茄玉菇蛋皮卷，简单易学，只要把番茄、白玉菇切碎，裹在蛋皮里面就可以了。这样好吃又好看的搭配，不仅能够起到清肺的作用，还能补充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以及促进钙质的吸收，尤其适合孩子和虚弱人群使用。好，清完了肺，我们可以往里面补一补了。对，接下来到润肺神器。对，好，这个也让他们猜猜吧。要啊，是白色的，而且它是山珍海味中的一味，也是我们以前古代宫廷的贡品之一。哦，哎呦，您今天啊，我带来可多花了我们节目组不少预算呢。是啊，我也好不好意思啊。润肺神器是什么？我觉得应该是银耳。就听起来很普通，其实你看我吃的都是很普通的，东西都很接地气。对，接地气便宜嘛，对不对？竹荪是不是？竹荪为什么是竹荪？因为我以前看过一篇文章，说是好像带孔啊还是什么，它会对肺部比较好啊。好，王阿姨呢？白的食物还有哈木油，哈木油就润肺的。雪蛤。对，我们来看看润肺神器是什么。3、2、1。竹荪哦，是竹荪的，但我们一般是吃火锅才会吃。这么奢侈，你吃火锅还吃山珍？对，我们煲汤一般用，一般煲汤为多，煲汤为多。所以它里边含了什么成分呀？会润肺？竹荪呢，其实之所以称为山珍海味之一，它是4珍之首嘛。4珍里面的确有浩哲说的银耳，还有香菇，对吧？还有我们的一个竹荪，它称为之首呢，是因为它的营养成分特别价值高。它里面含有丰富的一个维生素，还有微量元素，含量是很高的。然后呢，它有非常好的润肺的作用，还有滋阴养气的作用。适合女生多吃一点。适合，但是因为它是性凉的，那么对那些脾胃虚寒的人就尽量少吃啦。那咱们什么情况下需要润肺呢？就比如说出现哪些症状了，可能说你是伤阴了，然后就需要润肺。像在阴虚热咳的情况下就可以吃，因为为什么说你想冬天这么冷，李医生你怎么会说阴虚热咳？其实你冬天室外是很冷的，但室内你为了取暖，其实是比较干燥的，一个是燥，一个是热，往往你热病你的咳嗽后期就会有时候会咳出黄痰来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感觉？有的时候会觉得咽喉很干，对吧？鼻子有的时候也会很干，这个时候，哎，你吃点竹荪非常好。哦，对，除了润肺功能，听说它还有一些抗癌的作用，是吗？跟白玉菇一样的。是的，其实它们都属于菌菇类，所以菌菇类都是有抗癌的作用吗？因为它们里面的微量元素的含量，所以它们对机体的免疫力是非常好的。还有竹荪的纤维其实也是比较多的，如果你吃的话，容易润肠通便，所以竹荪是非常好的老年食品。对，刚才咱们说那些就是老年多发病症嘛。对，这是我们的心病科，像我们心脑血管的疾病的患者都可以食用。4珍之首的竹荪被视为润肺神器，自古就是宫廷的贡品。
中医认为，竹荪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利湿、滋阴养血的功效，对高血压、高血脂、高胆固醇、冠心病等疾病都有良好的疗效，尤其适合老年人以及心血管疾病的患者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竹荪性寒，脾胃虚弱的人要少吃一点。怎么吃效果特别好呢？怎么吃之前你要挑对东西啊。就是啊，这山珍啊，山上长了很多竹荪。我觉得我们3个人没有人会挑错。要是挑不好的话，我跟你说就中毒身亡。真的，因为竹荪就无效，它是属于药食同源的一类，但是它有一类竹荪是寒毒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呢特别呈现了几种不同的竹荪，看谁会挑到的就要吃下去，把那个110听效果，自己挑到就要吃下去。好，我们准备了4种，有1种是毒的。你们有3位啊，对不对？可以都挑到健康的竹荪呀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王阿姨，你先挑好不好？好，我叫什么？因为我呢，我就自我牺牲。不要怕，不要怕。这个我就挑个这么。不要怕，不要怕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我家里有的时候吃的呀。我告诉你，这盘是有毒的，这2都可以，你信我吗？我不信，我就挑这一盘。对，我就是不走寻常路。一直走反面教材的嘛，对。那这2盘给你哈。这2盘就长得完全不同啊！这种短小胖胖的，这个长长扁扁的，完全不一样。你选哪种？这个怎么哪能有点像水果茎哦？哎，搿只有点像水果茎，像水果茎样吧？像的。哎，像水果茎。但是比水果吃到这么湿辣辣的呢？对的呀。好吧，我们3个挑好了。挑好了，这个不要了对吧？这个就给乐乐吧。短胖短啊，对，适合你的身形。又短又胖，短胖型的就给我吧。为什么我要参加这个生存游戏啊？就是哈，一种真的是有剧毒，对，不是开玩笑。在市场上能买到吗？会不会混在正常的里面？今天不是给你买到了吗？一旦吃不好，就可能中毒身亡。其实真正有毒的在我的手上。哇！你们这边4个都是没有毒，可以安全食用的。那这4个也是不同种类的。当然，其实我们平时最常见的是王阿姨这个，就是素艺手上的这边干的，这叫长裙竹荪。穿长裙子，它有裙带的，因为它不是有一个网状结构，对吧？它就是最普通的那种超市能买到的。对。那我这个短胖的呢？短胖的叫红托，红托竹荪，它的盖子有的时候是有点深颜色，然后它的裙体比较短，非常短。对，红托的，就叫短裙。哎，侬可以穿长裙子呀，侬穿短裙子呀，对不啦？对，像你他们对不啦？还有这最怪嘞，哎，头上戴个斗笠，什么东西？3K 刀呀？这叫吉托。吉托，对。竹荪的种类繁多，市场上最常见的就是今天我们节目组准备的这4种。不过，由于竹荪是野生菌，其中有些具有极大的毒性，大家一定要辨认清楚。什么样的是毒的？毒竹荪其实你买不到，除非你到山里自己去挑，到竹林里去挑。哇，长得干瓜！这个颜色一看就是有毒性的，对不对？非常漂亮啊。镂空盲眼哦，一只盲眼对不啦？就是一个非常亮黄、柠檬黄。侬知道它的时尚啊，这颜色细嘛的，越有的，有点像这个裙摆，跟蘑菇一样的，有点像的，对吧？对吧？其实这种竹荪呢，它是入药的。入药。对，它是放在70%的酒精里面浸泡，然后浸泡之后拿出来治疗什么毛病呢？足癣。它只能外用，不能服用，不能内服。涂擦的。对，涂擦来治疗的。大家都知道了吗？这种外形和其他竹荪相似，但是网格是黄色的竹荪叫黄裙竹荪，它含有毒素，不易食用。不过它却是一味较为名贵的中药材，外用可以燥湿杀虫，治愈足癣。接下来，李颖医生将为我们分享挑选竹荪的小技巧，大家要看仔细喽。其实大型的超市啊，或者就是正规的百货店都可以买。但如果你在网络上买，比如说买野生啊，他说天然啊，你怎么知道他没有跟这个竹荪放一起过呢？万一沾到呢？或者他采摘的时候不当心呢？
所以这个购买要很注意。购买一定到正规的厂家、正规的商店去买。然后因为这个价格也比较昂贵，如果你买错的话，非常不实惠。大概多少钱啊？不比白玉菇便宜。阿姨知道多少钱吗？起码要100多块钱， 100多块钱，因为它是很轻很轻的。多轻啊！平时我们都买1两2两的。这个东西多买在家里啊，如果时间放的长了，会有虫子，就被封没了，都不能吃了，就是买了就买了2两，1两，不是2两，1两罗多了，还是生活经验要有对啊。那么我们今天呢，帮到专家，帮到医生，我们来问医生看，就这些竹笋，我们究竟是该如何来挑选？首先你不能买太白的竹笋，就跟白玉菇一样，因为太白的竹笋就怕用硫磺熏过，熏过，它因为一熏嘛可漂亮了，因为马上老好了，人家又觉着哎呦老好，我买回去。但是有点味道的，有眼味道的，认认真真侬拿起来闻一闻，对伐？哎，味道还是有的，硫磺味道侬还是闻得出，搿搭里还是没啥老明显的硫磺味道，哎，没发过。第二，你要买不是经断裂的那种。碎碎的肯定是不好的，对，这种活要有韧性，就是说相对是一个比较完整的，对，有点弯度也是无所谓的，有点弯度是很正常的，这是最关键的。然后就像前面阿姨讲的，你不能买太多，不能买个3、5斤，那就要用蛇皮袋背回去。3、5斤你们对3、5斤的话是一袋蛇皮袋啊，这是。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医生，就说，比如说我一次买了比较多啊，比如说一顿吃不掉，我可不可以一次性先把它洗出来？不行，不可以，然后放在冰箱里。那这个保存，比如说干货怎么让它保存呢？首先你肯定是要在阴凉的地方，其次你最好放在密实袋里。密实袋里，对，放冷藏。现在外头超市里有卖密实袋的，伊讲侬没摆辣里向，下来侬可以摆辣侬个冰箱的冷藏柜。冷藏。对。0度保鲜吗？0度保鲜倒也不需要。就冷藏就冷藏，因为0度保鲜是给你放鸡鸭鱼肉，当天要拿出来吃的那一种比较好一些。所以它可以在冷的这个情况下保存，一定要1到2天。对，低温。反正你每次买1两，不建议你买很多。明白。要吃去买，要吃就买。挑选竹笋的方法和白玉菇有点像，应该挑选色泽浅黄、体大、完整的，而且每次购买最好去正规的卖场，适量选购。不过挑对竹笋只是我们保养肺部的第一步，科学搭配食材，让竹笋最好的发挥润肺效果才是至关重要的。到底怎么吃竹笋，在这个季节里最能够起到润肺的效果呢？其实刚刚素玉也已经提到了，竹笋炖老鸭。我带来了，老鸭带来了，搿只汤细的嘞，面毛洗的，面毛好洗的。但是这个竹笋它是，哇，真的，哎呦，好香好香，真的好香，是有点提鲜的味道的，是因为它里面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氨基酸，里面特别还有一个谷氨酸，谷氨酸你知道特别鲜的，而且老鸭那个又是凉的，又是特别鲜，所以2鲜并1鲜，这个汤你是3鲜的，先掉美毛，哎呀，美毛肯定要拢嘞。这个它竹笋是性凉，对，但是孩子能吃吗？性凉，因为孩子是纯阳性体质。对，可以吃，可以吃，但量保证好，不要一次吃太多。1岁以上可以，12个月以上都可以。对，我们的标准都是在12个月以上，辅食的添加。对，如果你这个给孩子吃的话，建议少放调味品，或仅放一点盐就可以了。没有太多盐，没有太多盐，一点点放了姜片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一开始这个鸭子先放点姜，放点那个先炒一下，爆一下，这样一是把鸭子的那个腥味去掉，第二可以把提鲜。你在煮这个汤的时候，竹笋是什么时候放进去？汤好了以后再下，然后再下多少时间呢？可能10分钟快煮对，太晚，就跟蔬菜一样。对，最后放，因为你放早了的话，会把它的有益物质会把它破坏掉。今天李医生推荐的竹笋鸭子汤做法简单易学，只要按照煲鸭汤的方法，在出锅前10分钟左右放入竹笋就可以了。竹笋不宜放得过早，否则会损害它润肺止咳、清热利湿的功效。不过想要味道鲜美，处理竹笋也是有讲究的。竹笋的清洗的时候，不知道你们怎么洗的哦？怎么洗的？听说挺麻烦的。很麻烦。哎，侬吃汤做生牙刷的不啦？还有呢？冲洗。这是泡，用温水泡，搿水呢温度勿好太高，因为太高里向有一个物质会得破坏脱。用温水泡，泡个辰光泡半个钟头，侬要汏，
因为里向鲜湿湿的啦。对，不晓得㑚打过伐？伊讲里向垃圾老多的，打了之后再泡30分钟再拿出来打，有可能反复3到4趟。但是搿个好像水勿好太滚，太热，太热对勿啦？伊拿搿个物事，那嘎吱菜个物事没了，那就勿好吃。 30度左右的时候就够了，因为侬也可以有种人来了水里向稍许摆眼盐。哎，你要清洗起来更方便。我来问问阿姨，你家里是怎么洗的？侬跟我讲讲看，我看侬好。放一点点盐，捏一捏，再把它透一透就可以了。是放盐的对吧？要放一点点盐，对。哎呦，阿姨肯定很会做饭的，您烧的老鸭汤肯定更好吃，对吧？咱们这锅怎么样啊，浩哲？吃完之后你会觉得你的肺有一丝丝的清凉。哦，真的这么快，就证明它起到了一些作用。不是，这个竹笋主要是洗的，那没有侬讲，打了大清爽，打了清爽了，清爽了。而且这个竹笋的火候刚刚好，为什么？我一边吃火锅的时候我会吃竹笋，但是呢那个是软的，刚刚这个竹笋是脆的，对。啊，好像是竹笋是特别适合三高人群吃，对吗？适合，这锅汤非常适合三高人群吃，因为一是比较清淡，二是的确对高脂血症、高血糖非常好，因为竹笋。吃下去很耐饥的，因为它消化比较慢。所以其实，在以上3位当中，王阿姨最适合吃，适合，对吧？但是如果王阿姨尿酸高的话，适当少吃。尿酸高是少吃的。这锅味道极佳的竹笋鸭子汤具有补气养阴、润肺清热的功效，三高免疫力低下的人群可以长期使用。但是因为菌菇类富含嘌呤，所以尿酸高的人就要少吃几口了。那么，在经历了清肺和润肺之后，我们就要益肺巩固了。最后一个益肺神器究竟是什么呢？今天如果您不给我们普及这个吃白色食品的知识，有很多东西是想不起来吃的。你看到香菇顺手就买了，你会去选白玉菇吗？你可能不太会，对吧？竹笋你可能更加不会去干货摊了，处理起来比较烦，对不对？但今天我们知道这么多这个白食有护肺的作用，我们就要有意识的去选择它们去吃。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谈到的是益肺神器了。这一味食材还不如这2种普及呢。对，还没有这2种贵。便宜的。对，那通常会在哪个摊位上卖呢？菜场会有卖吗？菜场有卖吗？都没看到过，好像比较少，真的没有，菜场都没有看到过。日式烧烤店看到过。毛豆，白色的益肺神器是什么？蔬菜类吗？我知道，我最喜欢吃的什么？烤银杏。提示有可能是对，烤银杏是我最喜欢吃。菜场买到过没有？我从来没去买过。你没看的，你不知道，因为菜场有买干的。是吗？干的有的，你看要烤出来个白果，是吗？我们俩意见是一样的。你又没有说是白果了，白果。侬讲是啥啦？你讲是什么呀？你们说白果就是菜场。我今天话都不能说了，我怎么啦？你要说一下你心目中的益肺神器是什么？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益肺神器这个哈木油，侬是讲那么现在这刚才的做生不对嘛？那么也是可以。移到那边去，对吧？你们把王阿姨逼的呀！人家明明想说是白果，算了，白果就让他说吧，看看到底是不是啊？来，3、2、1，白果，白果就是银杏吧？对，就是大家有谁在菜场买到过白果的？我，王阿姨。阿姨也买得过啊！阿姨，侬讲来，啥地方有卖白果啊？菜场边上门口的就杂货摊上面都有的，10块，3块钱、4块钱就，3到4块钱，那可比香瓜子还便宜了。便宜，很便宜的。白果有这么便宜啊？是非常便宜。咱们都说了，这白玉菇、竹笋都很贵，到最后我以为是个更贵的东西，怎么会是这么平价的？别看它平价，它的作用是非常大的。白果在中药里面是一味非常好的化痰传，然后是益肺补肾之品。哪里表现出它益肾呢？小孩子遗尿，它有缩尿的作用，就尿床嘛。对，有的时候小孩子会，岁数还蛮大了，还是会有偶尔会尿床，这时候吃点白果会有好处。这是入药的，里面含什么东西呢？它里面最主要的是含有维生素C，还有核黄素等相关的一个维生素，并且还有非常多的我要说的微量元素。益肺神器竟然是价格比瓜子还便宜的白果。在中药里面，白果常用于敛肺定喘，对于这个季节里引发的咳嗽、痰多、虚喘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疗效。
除此之外，白果还有益肾的效果，特别对于小孩子的遗尿有显著的作用。那么，面对功效良多的白果，大家该如何挑选呢？侬假使白果侬水里一斤哦，好的白果有的浮了高头的，坏的白果呢，现在空心的白果现在会是沉脱的，所以你知道坏的全部先拿脱。一般来说，就像刚刚王阿姨讲的一样，搿白果啦，侬选的辰光先力头大个，饱满个，侬自家摇一摇，有声音嘛。要是有声音的话，也是比较成年的白果，还有的里面的那个果仁比较僵了，才会哗啦哗啦哗啦响。没声音的就是好的，没声音的说明它果实是饱满的。就像王姨讲，侬摆到水里向，伊是沉下去的，而不是飘起来的。这个就有声音。把飘起来的以后都拿掉。对，有的时候飘起来的是成年的。原来挑白果也是有讲究的，首先要选择那些外壳光滑、洁白、大小均匀的，然后再摇晃几下。如果没有声音，那说明这粒白果果仁饱满新鲜；反之就是陈货或者僵人了。说完了白果的挑选，我们就要看一下如何吃白果了。老早子上海滩上有的，香草香是香嘞，浓是浓啊，粒粒白果香好吃啦。香是香嘞，浓是浓，一粒开花两粒多，两粒开花红的多。王姨这白果销量绝对是超但过。是我跟你说，那个时候就是讲，伊就拿个这个棒壳，棒壳的这个壳啦，搿头一头炒一头摊了挑了担子，所以侬好的白果吃一吃干，然后你微波炉里包起来，就一转好了，嘣一粒，只要侬对吧？最后辰光要拿个白果榔头敲一记的，因为让它不要爆炸，然后有空隙，然后嘣爆出来，一个白果做的真好吃。先烤好子，轻轻叫烤一烤嘛，烤出来那么切粒白果摆进去，这个白果真好吃。我跟你说，终于说到你拿手的这玩意儿，白玉姑也没讲对，竹笋也不知道，一直插不进去话，终于到了白果，又唱又说。觉得这个您这唱我还想再听一遍。我们这儿有白果，你拿上白果，来，白果呢？哎呀，这个白果还小了一点。小了吗？苍燕。哦，搿能介啊？要炒个要炒个呀，炒呀，炒。搿个白果是炒的啊。香是香嘞，浓是浓啊，白果要吃粒粒多啊。要不要吃王姨炒的白果啊？吃白果啊！快上来啊！王阿姨卖白果了，捧场，快上来啊！怎么吃它的效果是最好的？其实非常方便，就像刚刚王阿姨唱的那样，炒一下，微波炉转一下，就是非常方便的。对，它里面因为贵肺经跟肾经，它有敛肺气的作用。你像久咳、痰喘的人吃了之后，它会把它的一个化痰平喘的作用发挥得非常好。我们把它也入药的，我们有一张方子叫定喘汤，里面就是用白果，白果跟麻黄一起配伍，一起给患者给他一个清肺平喘化痰的作用。在宋代，白果就被列为了皇家贡品，它的用法多种多样，不仅可以入菜进行食疗，而且还能入药，和麻黄等药材配成定喘汤，有止咳定喘的作用。不过，白果虽然营养丰富，但也要注意正确的食用。这个白果在我们中药里面呢，它是归肺经和肾经的，所以它有小毒。它有白果毒素，因为你知道银杏叶本身就含有一定的毒素，是吧？银杏叶我也带来了，而它就是它的果实，那小孩不能吃，对不对？5岁以下的肯定不能吃，5岁以上可以吃，但是量一定是不能多，顶多1到2颗。随着它的年龄的增长，你可以略微的加一点。我每次去那个日料店，基本上就是那个其他食物还没上的时候，先上银杏嘛，2盘。差不多20粒左右，20几粒，太多了吧？我都一个人可以吃完。大人也不能多吃，如果是生食的话，毒性更大；而如果烧熟的话、炒熟的话，它的毒性可以减低。但是，一般1天不超过10克。如果你小一点，肯定是可以多一点；如果略大一些的话，那肯定是不超过10克的。那很多饭店要小心，因为很多饭店它一盆菜里面，比如说百合、银杏，然后那个芹菜，它会炒，它至少20粒。20粒是给大家吃的，不是一个人吃20粒。我一个人会吃。对，他会。定
会发展到什其实么程度？白果的最主要的毒性就在那个芯子里面。侬吃白果的辰光，侬一定要拿这芯子哦，芯子没了。去可以。哎，我们看看芯子啥样子，好不啦？没有了，那个没剥的呢剥？开来看。因为啥样子？银杏它有青青酸嘛，白果里面含量也是有的。但如果比如说啊，像浩哲这样，他会忘记，他真的多吃了怎么办？他会有什么症状？比如说什么症状？对什么呕吐啊？呕吐有，头晕也有，有的甚至会呼吸暂停。有解毒方法吧？有的，有解毒的也是快点，首先是快点送医院，对吧？伊讲来了，医生指导我的大胃导泻，让伊能够吐出来或者啥出来或打出来。啊，后来呢来了医院里向吸氧啊、补液啊，侪会。天哪！或者讲还是不要吃了。亲爱的，这个就是芯子呢。哦，像一其实个瓜子跟莲子仁一样。的芯子有点像，但是比那个颜色要浅一点。莲子芯子更长一些。对。比如说我去吃日料，我们有很多菜。但是如果我吃了这个银杏之后，有什么禁忌吗？就是不能跟什么食物混在一起吃。一般来讲，伊是跟没啥老大问题。白果在化痰平喘、润肺益肾的功效上效果极佳，但它含有白果酚，有小毒，所以大家在食用白果的时候要注意，成人每天不超过10颗，小于5岁的孩子最好不要食用，而且在吃之前一定要去掉最毒的白果芯。如果不小心误食出现呕吐、头晕等中毒现象，要及时就医。那么白果芯不能吃，白果的叶子能吃吗？它又有什么功效呢？这个白果叶里面非常好的一个有效成分，白果叶里面非常好的一个有效成分就是黄酮。它就对血管的一个硬化呀，然后是软化血管呀，有非常好的作用啊，真是全身都是宝，全身都是宝。其实银行液除它对血管有好处、活血化瘀之外，它有一点敛肺气的作用的。但是我不主张让叔叔阿姨到外面去扫银杏叶，这是不安全的。如果你一定要吃银杏叶，那就到正规的药店或医院去买好了，去买好了。它因为它把有毒的成分已经去掉了，青青酸已经去掉了，而有益的，比如说银杏黄酮啊提炼出来，那么就把它好的东西保留了，坏的东西去掉了，这样中毒的几率就降低了。怎么吃呢？基本不吃，有的阿姨叔叔会采集来之后就洗一洗，就烧水。有的。根本来热。我听到过啊。哎，我们上海有没有什么街道上面是有银杏树的？就是绝门路和南塘浜路搿搭侪是有，它那边叫银杏家园，有的公跟母的。它是雌雄异株的，也就是说它雌树跟雄树是分开的。所以咱们种的时候是一株雄一株雌种的，对，一般来说是对种的。说了那个哪条路上有银杏树，主要是告诉大家去保护那一带，不要去靠那一带的树。原来银杏叶对我们的健康也是极好的，不仅和白果一样能够保护肺部，而且还有活血化瘀、扩张心血管和支气管的作用，经常被用于治疗冠心病、心绞痛、高血脂等症状。但是大家要记住，银杏叶也是有毒的，不能直接摘取使用，必须去正规药店或者医院购买。现场那么多食材，对吧？我们就等着吃你炒的白果了。今天这白果你炒个新方法。哎，我本来是不炒的，那你就别炒了，我来炒。我跟那2个人一起炒拉倒了。可以。本来我的是拌的，但是今天没有麻油，就炒一个白果给你们吃。好，就是少放油啊，少一点油。好。第一个问题就这个菜怎么切？我知道。现在。知道啊，我当然知道，马上就切了。对，你切吧。哎呦，切的还行吗，王阿姨？哪能啦？它还可以的，还可以。因为你这样的话会入味。我为什么留一根？就是芹菜这个东西，西芹一定要给它，你看到吗？把皮剥掉。不是皮，纤维。筋的这个筋。但是这个筋呢，我拿下来以后呢，我放在另外一个锅里边，我就想把这个筋呢可以煮水。可以煮水喝汤，不浪费，而且呢，就是像搿种，因为搿个粗细那个啦，然后吃下去的就叮叮啷啷，就是给他们先弄好，对，先弄好。哇！你能边切边唱吗？可以。看一看，走一走，尝一尝。菜白果香不香？今天王阿姨和浩哲一起做的是一道大家都很熟悉的家常菜——西芹炒白果。把易肺的白果配上平干清热的西芹，不仅可以护肺，
还能健脾降压。俗话说，家厨眼中无废料，很多人只知道吃芹菜杆，其实剔除下来的芹菜净煮水也能起到降血压的作用。好了，大家一起来看看这道菜的烹制吧。好，我们先放油，少放啊。好，少可以。可以。放点辣椒。那我跟你放。浩哲在家。你等一下，你这个油没煮熟，你放辣椒，油要温热之后再放辣椒，这个辣椒的香味才能提出来。不是，他自己一直在家里做饭。对，我专注的其实是爆炒。王阿姨这样子。他一直着急，给他炒吧。饭店做的给你炒有个条件，王阿姨刚才唱那一段，你等一会儿炒的时候要学下来。好吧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好吧，浩哲这边要下芹菜了，挺有样子的啊，他可以哎，像大厨哦。哎呦，好翻的。什么时候下白果比较好呢？最后再下，最后下，对。白果怎么样，它就算熟了，其实有点难分辨哦。它这个白果呢，我们主要可能是水里串过了，然后没问题。对，是先把水煮一下。煮多长时间能熟？一般来说，大火烧开5到10分钟左右就 OK 的。这个要注意啊，要煮个5分钟。万一你就水汆一下，其实里边是生的，还是有点毒的。对，是不是？对。还有可以教大家一个非常方便的去白果心的方法。就拿牙签，它们有一头不是比较钝，一头比较尖吗？把钝的那头对着那个心子戳过去。它的一个刚刚看这么小的一个白果心就出来了，就不像娃一样掰开来，就非常不方便。好，哎呦，这个我吃完之后我又要清肺了，闻了油烟我又要清肺。对，问问有没有什么没有这么多油烟的办法啊？最好的就像前面我说的，放在微波炉里爆一爆，稍微爆一下就很方便。烤箱也可以，比较适合我们这些懒人吃。给个特写哦！现在小孩唱一唱，我看看你看看，我看看不灵光，一点也不灵光，灵不灵光，大家唱一唱。我们请那位对白果很了解的阿姨也上来唱一唱。对，阿姨上来尝一下。王阿姨，侬先讲讲看，这味道哪能？所以啥道理啊？我倒没想到这个就是讲。它口味道不动，好吃不动，因为啥子？它入味了。米的好进去，辣妹了。哦，素怡吃了感觉口味怎么样？100分。真的100分。我觉得你很有潜质，会做菜的男生特别有魅力，尤其是又有颜值的。可这我听了都不行得了，闻得了。但是我们应该怎么保存呢？对，保存怎么办呢？一般是保存。应该怎么保存呢？对，保存怎么办呢？一般是保存还是跟干果一样，也要保存在阴凉的低温的地方，一般不能超过27度。放在冰箱里的话，其实也非常不合适，因为冰箱你经常要开门。那时候你高温的话，这个很容易发霉的。对。但是我有朋友啊，他非常喜欢把包括中药材，包括这些白果啊，这些罐子里面的密封罐里面。不是，他用那个密封袋密封完以后放到冷冻。也可以啊，真的是可以的。还有实在是多的吃不了的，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把壳剥掉，对，直接放在密实袋里冷冻，就是煮熟之后等于烤，不用煮熟，就是剥开，就剥开。大家都有这个巧妙的办法哈。对。但是你看，如果说今天我们不做这期吃白食的节目，这些东西你是不是到菜场你想不起来去买呀？对的。